咻咻咻咻咻，搞笑王者荣耀。清波碧线美滋滋哟，我去猪脚了！救命！救命！我怕来不及，我要抱着你。后来的我们没有走到一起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游戏刚开局啊，这对面阿珂说啥呢？我要抓爆对面粉头发拿本书的安琪夏。那安琪夏你注意点，见到阿珂你就跑，听不听见？哎呦我的家的，你干啥呢安琪夏？你往那草里放大干啥？老铁们，你看安琪夏怎么回复的？我让阿珂抓我，我把这里的草全烧光，你给我滚犊子！那草能烧光吗？还有我家的百里守妖啊！你站在水晶面前，你搁这摆阵呢？啊！集合埋伏！哎呦我的天哪！集合埋伏，你上哪儿埋伏去？这一天呢，都遇到啥队友啊？还有我家的苏烈呀！你站在水里干啥呢？电池是不是又没电了？哎呦我的天哪！墨子啊，去给他充电去！那苏烈电池没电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充不了。来，你给我解释一下子，为啥充不了？他在水里站着，水连电容易给我俩打死。你给我滚！喜欢点播关注呗。